白茫茫一片，朵朵海域像只小喇叭，左旋开口，右旋开口，每朵都有独特造型。满满海域围绕，搭配粉红花朵点缀，花球线上荡呀荡，云雾缭绕，更添几分朦胧美感。太阳出来的话是背景会是蓝色，是比较漂亮啦。那但是如果是像这种阴雨的这种天气的话，那朦胧美。海域基本上都提早开花，季节性像一些绣球也有，目前也有一些花苞了。清脆响亮，啵的一声就连根拔起。拍照打卡之余，还能动手采海芋。不过怎么挑怎么拔都有小撇步。一只手扶着，然后一只手虎口朝下，顺着花干滑下，扭一下之后，马步要那个脚要站稳，然后用力往上提。雪白海芋向外盛开，飘着淡淡香气，还能成为爱神丘比特。一朵海芋许一个油腻的愿望，矗立在海芋田中央，小小许愿屋就承载满满甜蜜心愿。海芋的花语就是像就是纯洁纯净的意思，那就跟我当初第一眼看到我女朋友，因为今天刚好是我们的六周年纪念，然后就是特地来这边就看海芋，然后所以希望说我们可以就是一直白头偕老，就是叫她赶快娶我。悠悠田间，朵朵海芋就像星星闪烁，童话故事般的浪漫场景也让人回味无穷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